大家好，这颗兰花是一位花友拿过来叫我帮他处理的，主要呢就是这个兰花的叶片有斑点。大家看这一颗兰花已经不知道剪了多少片叶，但是这些叶片还是会继续感染这些斑点。原因这位花友就是用错了方法，也就是给他使用了一些预防性的药物，比如说多菌灵。那么像出现这种情况，我们给它修剪完成之后，一定要用这种清除型的苯甲比唑酯，因为这种苯甲比唑酯它的药效比较强，清除这种叶斑才能彻底。那么我们在使用之前，同样要把这些有斑点的叶片给它剪掉，尽量给它多剪一点，然后给它使用上一粒清除型的苯甲比唑酯，只需要一粒加入到600毫升的清水中，等待2到3分钟，然后5到7天给它喷洒一次。我们给它喷洒完成之后，第二天最好用清水再给它喷洒一次，避免药物残留到叶片，这样的话它就不会反反复复了。所以说大家的兰花有这种情况的话，不要用多菌灵，不要用带生猛星了，一定要用这种清除型的苯甲比唑酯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